甜甜甜带你看大片，大家好，我是甜妹。甜妹今天给大家带来国王在美女头上撒调料的故事，《星际特工之千星之城》。首先，甜妹得夸一波吴亦凡的寸头，比正在热映的《上海堡垒》主角的发型真是帅多了。话说，在千百年以后，人类的科技十分发达，已经任意穿梭在各种星球之间，而人类和众多外星种族也共同生活在一个名为千星之城阿尔法的繁华星际都市。数百年来，在千星之城阿尔法星球上，各种种族之间和平友好，共同创造着美好的家园和更好的生活。而在离地球很远的地方，还有一个神秘的星球 M 星球，在这里，他们最多的东西便是珍珠。而他们之所以有这么多的珍珠，是因为公主有一个宠物转换兽，为给转换兽一颗珍珠，它就会制造出上百颗珍珠，所以这个城市的珍珠有很多很多。公主每天都是用珍珠洗脸。因为这个神秘的星球没有被外界发现，所以他们过着属于自己的快乐日子。直到有一天，平静的生活被打破了，有很多坏掉的宇宙飞船进入了他们的星球，甚至一个巨大的火球与地面发生了爆炸。吓得星球的人赶紧逃回到宇宙飞船里，但是却落下了公主。而关门的小兵不小心将门的把手给弄坏了，这样公主就牺牲了。此时的地球上正在晒太阳的瑞恩却突然被一阵光给晃醒，正好接到了一项任务。瑞恩需要和他的女朋友洛瑞琳一同去 X 星球找到宇宙唯一幸存的转换兽，而他们在拿回转换兽的同时还带回了一颗珍珠。经过检测，这颗珍珠蕴含的能量比一颗原子弹还多，而这个转换兽就是珍珠公主的宠物。没过多久，珍珠国王就攻了进来，劫持了飞船的指挥官，开着飞船跑了。瑞恩开着飞船在后面疯狂地追击他们，没想到飞船突然失去控制，瑞恩失去了联系。洛瑞琳从外星人那里得知瑞恩的下落，急忙赶下去救了他，却因为好奇心太强，伸手去抓住那只漂亮的蝴蝶，而被兽族给抓走了。瑞恩只好找到泡泡帮忙，伪装成兽族，想办法来救洛瑞琳。等他赶到时，兽王正好要午餐，洛瑞琳给兽王端着美食，而兽王却在他身上撒调料。原来兽王是要吃了他。瑞恩当然不忍心别人欺负自己的女朋友，直接就开始打。兽族人虽然长得很可怕，但是战斗力并不高。瑞恩最终杀死了兽王，救下了洛瑞琳，但是泡泡却受伤死掉了。来不及过多的悲伤，瑞恩和洛瑞琳逃跑了，恰巧来到珍珠国王面前，而国王却说这一切并不是巧合，是因为公主在瑞恩体内，在公主的指引下，瑞恩才找到了这里。原来当时晃醒瑞恩的那束光就是公主死后残留的能量，而国王也告诉了瑞恩事情的真相，因为人类在他们的星球附近使用核武器，使他们的星球遭受到了重大的打击，公主也正是因为这个牺牲的。而这一切的主使就是指挥官，他们想要拿回转换兽和珍珠，重启他们的星球。瑞恩一开始并不相信他们的话，国王便唤醒了指挥官，让他们当面对质。在众人的逼问下，指挥官承认了自己的所作所为，而瑞恩也将转换兽和珍珠还给了国王。转换兽产生了大量的珍珠，飞船重新获得了能量。而这时暂时掌握大权的副指挥官也决定执行指挥官的命令，轰炸 M 星球。瑞恩只好与副指挥官通话，想要阻止这一切发生。为了增加可信度，他希望指挥官可以站出来说话，却不曾想指挥官死不悔改，直接下令让他的机动部队摧毁 M 星球。情况陷入危机当中，这时纳泽站了出来，他在爆炸引爆的最后0.1秒时终止了炸弹，这样就阻止了一场屠杀的开始。M 星球恢复了往日的繁华，指挥官也受到了应有的惩罚。电影的最后一切都恢复了往日的平静。本期电影就到这里了，想看更多精彩大片的小伙伴们，记得加个关注，看电影才能不迷路哦。